是把包递给我，我来拿钱。你看，这是气管炎。错了，拍一下，给你打开。把我老婆气的，当场就给我拍了照片。好，你就是个气管炎，别看。你别这样子，这里全都一根根竖起来的，它一躺下去头都没了。这个太阳能掉下来，哎呀，受不了！哎呀，我光了！哎呦，你停下！你打我！你为什么打我？你掐我了！该死我！真有你！龙哥这样不要担心。 亚马逊大蚂蚁钓鱼。哇哦，谁给的玫瑰呀？好甜！哎呀！不可爱啊！你可信吗？不可爱，你在这边飞嗨之后，他就。 来不来？你不敲吗 ？Hello， 张教授，嗨，张教授，好巧！你为什么老是那么早把他推走？那我，你不是不行免权推走吗？哼，听说就好啦，不理我。就那个啊，我说那梅那句话。哎呀，快点来。张教授，你低点。 垃圾桶里冒出来吗？这个不要！还是好点，刚刚出现什么呀？小石榴，走，买口红去了。够了。我挡你一下。扒了你，我是扒了别人。哎呦，你这么快啊！等一下。洗不嘞？有点意思啊！不想听。对不起，没开进去。在路中间，路中间。 来，回头，哎。虽然说他是美妆博主，但我一直叫他美学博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丽。搞错了，再来。眼睛和嘴巴旁边都没有血迹。好，把鸟放回去，我们单拍一个。没有鸟的，没有鸟，脏东西拿掉。脏东西拿掉。姐，这是。好吧，来。喜鹊，看到喜鹊说好兆头，我们肯定会是生气的。你可能需要2分钟。他这个我一会儿看看你要擦脸。他这个是必须。当个搞笑。我接了，我崩了。接不上了。这个节奏好一点，不能让他手在我的这桌子踩着。是这么擦吗？对。就是那个他从夜上来的就穿那个。
双脚松在哪里？吸上1毫升，加进去12毫升。有些人是这样去研嘛，这个动作是不对，这个稍微手拿着这个，一个手夹着这个，再使一下。然后这个有一个角度不能垂直，垂直它建议容易弹出来。手使一下啊，对。5510，这两把枪有什么区别？这个电影关掉。我们在开拍的时候，但凡有牵扯到专业的东西，他监视器里只要看到，他就马上冲到现场来，就告诉你，啊，冰冰，这个就不可以这样用。我印象最深刻的那一场戏是阶梯教室，能用药，也能轰轰烈烈更深，会伤到肌。有些比较专业的台词，它没有逻辑性，它很多时候你得一个字一个字去记，绝对不能错一个字。ABS 底下是怎么样？你就帮我把这个线连起来就行。早说呀，白背了。ABS 的中文名为子淮二烯合成，并且你背着它的同时，你要去查这个词到底是什么意思，然后你说出来的时候才会比较专业且自信，要不然跟几百人上课的时候，别人怎么会有信服力呢？青蒿素的生物合成来源于食品的材料。该物质是包括青蒿在内的倍半体。可能我自己在家里面准备的台词准备的挺熟练的，然后第二天一到现场，在你的阶梯教室下有200个学生的时候，你突然说台词和家里面的那个状态完全就不一样。第一次见面是什么地方？内蒙古。对。虞书欣最喜欢的季节？夏天。彼此拍吻戏的地方是哪里？中原。你们觉得彼此有默契吗？一般吧。可以。只会闭眼的一方为自己棒棒糖。左边，右边，右边，右边。你是谁什么东西吗？请欣赏小森林版罗斯鱼 and 杰克宾。请欣赏小森林版米亚鱼 and 在巴西蒂安宾。连戴耳机的有。维卡鱼 and 马菲宾。有感而发啊！我就是离空。